Hello，我是奶勺。今天去洗个头，头发有点油油的。然后今天有个不好的消息，现在录视频的手机要返厂维修了。哎，蛋疼，可能几天视频录不了了，或者用其他方式录吧。哎，刚才我在开档，两只咪咪已经吃了一顿了，已经吃了一顿了。然后他们现在不知道是哪里了，两夫妻。我看一下在不在里面。哎呀，这我要拿回去。不在这里。咪咪又过来找我了，咪咪，咪咪，呀，咪咪过来找我了。你的孩子呢？你的仔仔呢？你甩尾巴干嘛呀？刚刚你在那边吃完东西了吧？哎，刚刚老板娘还在吃东西，她就趴在老板娘旁边，就隔壁那家店，她的孩子也在那边说，说得很秘密，因为不让她老公知道那个孩子收在哪里嘛。然后呢，我就看不到仔仔了，还有两只，有一只好胖好白啊，好能吃，有一只就比较瘦一点。这狸花猫都是比较瘦的，干嘛？干嘛？貓耳呢？喺度水仔老婆面啊嘛。有一隻啊？兩隻，你話三隻嘅？死一隻，前幾日死一隻嘛。你们俩又在吵架呀？咪咪，过来，别让他搞你，走，过来。整天找你对吧？你不让他找，不让他找，喵！整天想骑上我的咪咪呢嘞，真是的。喵喵喵喵喵喵！这个是狸花猫，所以它的头的造型是这样子的。它那里不是没有毛，是有毛的，只是摄像头看得不太清。看，有毛大，别动，看吧。谁说没有毛啊？那么漂亮，对吧？只是摄像头看不到它的毛。咋的呀？咋的啦？去哪？哎呀，又过来！我今天也是穿的丝袜呀，哥哥，不是姐姐，啊，不是妹妹。哎，不对，你都生孩子了。你孩子呢？又不去喂奶奶，孩子开眼睛了呀，知道吗？过来呀，过来呀，来呀！啊，你蹭我的车车干嘛？我车车不好蹭，过来。你蹭我比蹭车车好吧？真是的，过来，过来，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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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，不理我了。咪咪，咪咪，我说，咪咪，咪咪，跑了，不理我了。如果再这样子，我在咬着它，要上它了。你看，看，打了，咪咪，还在喂奶，不想让它上。咪咪，咪咪，咪咪，过来了。咪咪，过来了。不想让它媳妇就过来。天哪，哎呀，哎，气死了！干嘛？不让你过来？你这真是的，你气死我呀！你个头，喵，呼呼呼呼呼，我去，好牛掰啊！干嘛呀？我就看着你们打。
喵，咪咪，怕了。好厉害啊！怕了。哎呀，咪咪也走了。好凶啊！突然间，哎，要干嘛？又想来了，又想来了。好了，打完了吧，不管他们了。哎呀，咪咪捉了一只老鼠，在玩，看到没？一只老鼠，是他捉的哦。你看，捉老鼠的咪咪。嗯，哎呀，今天客人就这么多，然后那边房间就没有人了。哎，今天是冷淡点，我也没有那么多工作。哎呀，怎么？哦，我知道谁的了。咪咪在里面，我进不去，锁门了。老板娘锁门了，我进不去。咪咪在里面呢。哎呀，快1点了，然后这边要关一下门了。哎，今天没有什么客人，不知道这几天怎么地。然后客人没有，看一下有没有关灯。关了，好了，锁门吧。回家了。然后今天晚上也没有喝酒，啊，真是太好了。没喝酒的时间真好，可以回家。因为我这个手机啊要去保修了，所以积累1-2天的视频都上传了，然后等保修回来再那个录视频吧。我的天哪，好惨啊！我正在被一只猫咬，它正在咬我，好吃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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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咬啊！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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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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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它咬我呀，玩它的手掌，来呀，看谁爽啊！喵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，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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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吱吱吱，喵喵喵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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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吱吱吱吱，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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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吱，嘿，嘿，哎呀，回到家了，在楼下了。然后回去把手机备份好，明天就给发出去了。还是顺丰小哥上门回收，还行。